海边的一处高台上，5辆小汽车正在严阵以待。超长滑滑梯下面是多座彩色砖墙，彩色砖墙后面是3条不同类型的通道。小汽车们顺利通过这里后，即可进入传送门中。Okay, let's go. 蓝色大货车率先出发，只见它沿着滑滑梯小心翼翼地驶了下来，然后又用力撞开前面的彩色砖墙。紧接着，他沿着右侧通道一路向前，结果通道中间竟然有多个地雷，毫不知情的大货车瞬间就被炸翻了出去。这时，高台上的绿色小汽车也出发了，它的表现又会如何呢？只见它同样沿着滑滑梯一路向下，成功落地后，又用力撞开前面的彩色砖墙。可是剧烈的撞击下，也导致小汽车受损严重，最终也是趴在地上无法动弹了。Okay, let's go. 紧接着，高台上的绿色小汽车也出发了，让我们期待一下它的表现吧。小汽车沿着滑滑梯小心翼翼地就冲了下去，然后又用力撞开前面的彩色砖墙。撞开彩色砖墙后，小汽车又马不停蹄地冲上了中间一条通道。这是一条波浪形道路，行驶起来也是非常的困难。不过小汽车咬牙坚持，凭借着出色的技术，最终也是成功通过了这里。通过传送门，可怜的小汽车竟然被传送到了一座水库上，这也太可惜了吧。Come on！ 这时，高台上的黄色小汽车也出发了。不过由于滑滑梯太过陡峭，小汽车在通过滑滑梯时直接摔了个大跟头。虽然成功撞开了前面的彩色砖墙，可是四脚朝天的小汽车再也无法动弹了。紧接着，高台上最后一辆小汽车也出发了。只见它沿着滑滑梯小心翼翼地驶了下来，然后又用力撞开前面的彩色砖墙。可就在这时，一股强大的吸力瞬间把小汽车吸进了传送门中，然后又被甩到了一个蹦蹦床上。在蹦跶一下后，最终也是被摔了个粉碎。